大会欧组第2场的小组循环赛，我是这场比赛的大会主席丁奇伟。坐在我右边分别是正反方的计时员兼计分员陈瑞佳及苏怡晶，欢迎他们。接下来，先让我们来认识一下今天比赛的双方对手。坐在我右边的是正方的代表队，马来西亚槟城中林国民型中学。第一辩陈志正同学，二辩陈启金同学，三辩陈文明同学，四辩吴景润同学，欢迎你们。坐在我左手边的是反方的代表队，马来西亚罗伯新山康文女中，一辩周感恩同学，二辩林怡欣同学，三辩王景娣同学，四辩林小薇同学。代表罗伯新山康文女中向在座各位问好。当然，除了比赛双方，马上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今天决定胜负的领军人物，也就是本场比赛的大会评审。第一位沈俊宏，他是14届全辩球员，赛国大辩论队前队员。第二位苏子璇，他是现大专辩手。第三位王宇轩先生，他是理科大学现役辩手，第2届大马辩论超级联赛4强兼10大辩手，2015年世锦马赛4强，欢迎你们。好，相信大家对比赛的程序已经相当了解了，那我也话不多说，马上开始今天的这场比赛。比赛的题目是马来西亚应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我重复，比赛题目是马来西亚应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比赛正式开始，首先有请正方一辩移步到讲台，您的申论时间为4分钟，计时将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我方立场为马来西亚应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在提出政策落实是必然性前，我将说明政策的执行方案。营养餐是按照学生的营养需求准备，使蛋白质、碳水化合物、维生素等几大营养素比例合理，达至平衡膳食。我方推行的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是让国内中小学提供一致的符合平衡膳食标准的食品。营养师将制定多样化的食谱，统一食材和料理准备过程，让学生在学校享有均衡且富含营养的餐食。为了确保餐食供应之安全，政府将严密管制食材是否符合食品法令和食品法规的标准。自2008年4月起，我国学校食堂已有进行等级机制，针对学校食堂卫生情况评分。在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之后，卫生部将注重营养餐的供应，从食材的采购、储藏到烹调列入评分标准，严格把关并进行检举。接着，我将阐述此政策的根属性。根据东方网2016年12月13日的报道，我国卫生部副部长拿督斯里希尔里强调，超重或吃肥人士占了大马将近50%的人口，且有年轻化趋势，愈趋严重。世界卫生组织终止儿童肥胖委员会报告指出，肥胖逼于儿童暴露于不健康的生活方式及致肥胖环境中。儿童和青少年早期营养不良会大大增加肥胖风险，尤其当饮食和身体活动模式发生改变的时候。肥胖在儿童期、青春期及成年后带来的不仅仅是生理疾病，肥胖者还会因而遭受嘲笑、污名化，这对个人身心发展带来极大的阻碍。而长期性的影响则会损害劳动市场的就业成果，并整体上给医疗保健系统、家庭、雇主和社会带来巨大的负担。及致肥胖环境必须从求学时期下手，以便遏制这些负面影响。为此，该项报告提出了应对致肥胖环境的建议，其中便包括为学校销售的食物和饮料制定标准，以满足健康营养指南。于是，我方提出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确保学生餐食营养的均衡，以对症下药。再来是此政策的需要性，在学校统一营养餐可培养学生对健康饮食习惯的意识。东南亚营养调查马来西亚首席研究员傅美君教授指出，营养是孩童时期整体健康成长和发展的重要因素。缺乏健康的饮食会导致身体发育不良，减缓大脑发育，并抑制人体免疫操作。要知道，一边鼓励和教育学生培养健康的饮食行为，
一边又在学校里出售不合适的食物和饮料，是自相矛盾的。学校统一营养餐可屏蔽不健康食品和含糖饮料的营销，减少致肥胖环境。而从长远来看，每日提供学生均衡餐食，能够更有效地加强学生对均衡饮食和营养素养的理解，超越宣传教育的支持，转化为实际的行为改变。另外，我方也将同时提供贫穷学生免费营养餐，以改善因贫穷而造成的营养不良问题。政府会给予食堂业者津贴，好让食堂业者能够为这些贫穷学生准备免费营养餐。落实这项计划之后，现有拨款资助贫穷学生在校用餐的食物辅助计划 RMP 则可被取代。把钱投入此津贴方案中，加上2017年财政预算案指出，我国在2017年的获得总收入将增长300分比到2197亿令吉。因此，相信给予津贴让贫穷学生在校免费享有营养餐是可行的。尽管我国现已推行一学生一运动计划、宣传教育等，但却未从基本的饮食习惯着手解决。因此，我方坚决认为，马来西亚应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谢谢。谢谢这方面，请英语部，请反方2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这方面你好。你好。那这个计划是不是由一个中央厨房来准备那些食物？不是这样的，我们是政府，我们会派营养师来制定食谱，而食谱则会交由校方，校方则会向厂商去购买这些食材之后再准备给学生。好，那这个营养餐计划是由政府承担还是人民承担？怎么说承担？那个花费。花费其实政府就是给予食谱，然后学校去购买，然后学生再去买，再来就是政府再另外给予津贴给贫穷学生。人民有出钱吗？人民就是学生还是像平时一样买东西吃这样子。所以政府也是出钱啊。政府出的钱是给予津贴，让那个校方去准备免费营养餐给贫穷学生。津贴那个政府的津贴，你认为它的钱是从哪里来的？其实我们现有已经推行这个食物辅助计划，就是给贫穷学生钱去学校买东西吃。我们只是现在已经推行免费营养餐的时候，我们就把这笔钱转换去免费营养餐。我是说推行这个营养餐的计划，那个钱是从哪里来的？我们就是制定食谱，我国旅游业从去年的2016年的435亿令吉已经增加到457亿令吉的时候，我们发现我们那个收入已经增加了，再加上2017年财政预算案也告诉我们，我们的收入将增加300分比到157亿令吉。你要知道我们国家经济情况还是不稳定，为什么我们还要制定这个对方面我们说明白，我们有需要性，我们要解决这些营养不良问题，我们才能解决这些新的损害到市场影响。对方面你要讲确定政府有足够的执行力来保证这个计划的顺利进行吗？其实我们只要确保说我们那个食材的准备的过程都统一之后，我们再加上政府的那个官员。对方面我要告诉你，一切都是未知数，如果有点小差错，你根本不好意思，对方这个每个政策都是有未知数，我们不能因为这些未知数告诉我们这个政策不能实行。好，这样好，谢谢反方2辩。接下来有请反方1辩申论，时间为4分钟。计时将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今天我方立场为马来西亚不应推行学校福利营养餐计划。学校营养餐计划是由政府倡导和推动一项营养改善计划，意在使在籍的中小学生摄取均衡营养。该计划将按示先拟定的食谱于工厂制作包装后发放给学校，供学生食用。费用的征收将视个别学生的家庭经济情况而定。我方认为马来西亚不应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的主要原因有3：第一，众所周知，马来西亚是个多元民族的国家，每个民族都不缺各自的风俗习惯，这使马来西亚食物多样化，各个民族对食物的口味要求到相同。若马来西亚推行统一营养餐计划，许多学生必然不能习惯食用口味不同的食物。国外一项数据研究显示，21.36%的学生表示不喜欢营养餐，且胜败率高达20.9%。最让人震惊的是，41.23%的学生把食物倒掉主要原因既是因为饭菜不合口味，国外尚且如此，何况是马来西亚这一个多元民族的国家。第二，据中国新华网报道，短短1个月内，各地连接爆出学生营养餐食物变质的中毒事件，当中包括云南父母小学的学生
都引发连连包括营养餐，可见营养餐于学生的安全而言并不是完全有利的。另外，在湖南原本3元的营养餐，到了学生手里成了一包营养5块小面包，可见当中存在腐败问题。无独有偶，在日本兵县的神户市，从2014年11月到2015年7月的9个月时间里，书中营养餐当中混入异物的件数高达86件。根据神户电视台报道，饮食加工厂的卫生条件苛刻，在装入营养餐的蓝色筐子旁边，竟然是该工厂的垃圾收集处。工厂的人透露，即使发现异物也不能完全归责于公司，也可能是学校方面的问题。在责任不明确的情况下，出现问题时，有关单局显得逃避问题是司空见惯的，怎么能使学生安心食用营养餐呢？反之，食堂业者责任明确，为了避免浪费食物，食堂业者通常使用现煮现卖方法，食物准备过程透明，且教育部的看管向来严谨且有条理，如定期突击检查、举办讲座和课程等，以学生安全为上。出了问题，食堂业者自然推脱不了关系，学生安全受保障。3、营养餐计划忽略不同学生的差异性，从而忽略了学生的需要。例如，近视的学生可多吃豆类，而肠胃不好的学生应避免吃芹菜等。在营养餐计划的落实下，学生别无选择，而在食堂里，学生有多种类选择，可根据食物金字塔、自身情况和口味而选择食物。最方便若担心贫寒的小学生未能吃上营养均衡的食物，大马教育部通过食物补助计划，一个大马维他命计划和一个马来西亚牛奶计划补助贫寒生，目标多以农村学生为例。目前已有超过53930名小学生受惠。综上所述，继续推行现有的食堂餐制度，可以为政府省下大批不必浪费的资金外，也更易管理，责任明确，让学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和需求选择食物，省下的资金可以用来补助营养不良的学生，让他们健康的生长。因此，警方坚定地认为，马来西亚不推行学校同意营养餐计划，才能使更多的莘学子受惠。谢谢大家。谢谢马上请正方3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对方辩你好，对方想请问你不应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你是维持现状，还是你要有一个替代方案？我们有个替代方案。什么替代方案？替代方案就是我们会更多的帮助贫寒的小学生，例如我们有不同的政策，比如像食物补助计划、一个大马维他命计划、马来西亚营养计划。对，我是说你的那个方案如果没有营养餐呢，你是要用什么补这个营养餐去解决今天马来西亚肥胖人口的增加的这个问题？你是有什么替代方案来解决？我想请问一下，你那个是由上面拟定那个来给食堂？好，对方面我先问你一个问题，你从什么今天马来西亚肥胖人口增加？因为他们肥胖人口，他们会增加的情况之下是什么导致他们？是不是因为一个不良的生活习惯，一个不良的生活方式导致他们肥胖人口增加？同意。那也就是说，今天我方和你方达成一个共识，今天这个政策题的根属性就是因为一个不良的生活方式导致马来西亚肥胖人口增加。接下来这方面，我再请问你，营养重要吗？营养重要是不是说营养对一个孩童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很好，接下来达成这个共识。今天这个政策的需要性，就是因为一个营养对一个孩童时期整体发展起这个重要性，所以它是非常重要的。所以今天需要性跟属性达成共识。接下来想请问对方面，今天你说学生不喜欢营养餐是吗？那么我想请问你喜欢吃蔬菜吗？有些蔬菜不行。好，这方面我们今天都知道为什么我们会肥，就是因为他们今天喜欢吃这些油炸食物，所以都很喜欢吃油炸食物。只是这些营养餐我们是必须解决的。如果你定了一个营养餐放在那边，他们不喜欢吃，他们放在还是丢掉啊。如果你没有食物吃，你会选择吃营养餐，还是选择吃那些，还是选择肚子饿？我会选择什么不吃。好，对方面今天我们一个不健康的一个观念，就是说我宁愿有食物，我也不吃它，那是不是要活活饿死？不是不吃，是好，谢谢正方3辩。接下来有请正方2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届时将与爱国办开始示范，有请。
好，谢谢主席，过后在场各位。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今天，首先对方他们否认我方的东西在哪里？可行性方面，第一金钱，第二人力。金钱方面，我方的准备稿告诉您非常明显，无论是我们的这个旅游部也好，我们的还是我们农业部的好，我们每一年我们的这个收入一直在增加。这个情况下，对方告诉我们经济不足，我们就要不看我们社会人民身体健康问题，对方是否有一些的自私了。我们今天我们暂时我们有更多的收入的时候，我们应该把自己的收入看在我们所有各自是我们马来西亚的学生上，我们应该站在他们的立场上，这才是我们身为政府应该有的责任。好，接下来第二点，人力问题。今天对方我来跟你讲一下一个数据，根据2011年4月21日的报道指出，我国前卫生部部长就是我们拿钩子的这个廖仲恺告诉我们说，我们的这个食物营养官员已经准备好了。这个情况下，我们人力不成问题，所以对方里面说的什么执行力啦，那些已经彻底解决掉了。好，接下来对方告诉我们说，一些人家里经济问题无法买到这些营养餐，我们已经说了，我们把这个 RMT 的计划里的钱给拿出来，我们代替了 RMT， 把这个钱给贫穷学生，给他们免费营养餐。现在没有免费哦，现在只是补助你哦，现在我们给的是免费营养餐，是否更好？很明显是的，而且金钱问题也不是问题呀。好，接下来对方的第一论点告诉我们说，每一个人的口味不同，所以呢，我们今天很难配对一个食谱。可是对方再给你一个数据，根据2011年4月21日，同样由我们的前卫生部部长廖仲恺的这个发表指出说，我们已经准备好超越70种食谱，适合我们马来西亚所有种族人们吃了。这个情况下，我们70多种食谱，我方不觉得会有什么问题。好，接下来对方我要纠正您一点，就是我们今天所提出的统一营养餐计划，不是由政府准备了再过去学校给他们，这点不是我们参考的，这点是我们今天要谈的是，我们准备一个食谱给那个学校，那个学校自己去跟这个食谱做食物出来，这样简单罢了。我们不需要再来再去更多钱，还要交通费，我们不需要，我们看着直接点。好，接下来进入对方第二论点，食物中毒问题，我们也很容易的解决给你听到，食品法令和食品法规，确保每一个过程安全。第一点，第二点，我们全球食物安全指数，我们在全世界全球排名35名，当 C。好，接下来根据第1998年预防及控制传染疾病法令，我们已经成功阻止在霹雳4间学校食物中毒问题。所以很明显，我们食物中毒这方面我们已经做了很好的防范。第三，对方告诉我们每个人要求不同，我们有人今天我们要的是绿豆，有人是黄豆，可是对方今天如果没有统一，你们讲说我们可以自行选择吗？我有可能不选那个啊，我今天选什么？我选糖果，我选巧克力，这样我肥胖问题解决吗？没有，所以很明显，今天对方提出3个点，正式被推广。好，接下来我方刚才上面谈论他们说，你们今天替代方案是什么？对方告诉我们是食物辅助计划以及维他命计划，可是这个实际这个东西已经有了。请应留部，请反方3辩上台咨询，时间为2分钟。你好，你好。请问你刚才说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对吗？在准备稿里提到。啊，当然了，我们今天题目就是这个对了，对吗？是马来西亚统一营养餐计划。对方有帮你解释一下。今天我们就说马来西亚统一营养餐计划，所以我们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如果今天马来西亚统一营养餐计划的话，马来西亚准备了营养师准备了这个食谱，然后请工厂制作才叫马来西亚统一营养餐计划。对方，你方误会了，我们那个什么，那个是马来西亚准备准备营养餐计划，我们不是那个，我们今天统一食谱给学校自己准备。对方有解释一下，对方为了这样逃避掉呢？非常没有，这样你说，请问政府准备的钱是准备什么资金的？什么政府准备的？政府没有准备钱，我们今天收入来了嘛，对不对？今天这个钱不是问题，因为我们有增加收入，已经很明显论证了。这个计划上准备了什么资金？今天我们没有不用特地增加任何准备的资金，因为怎么说，贫穷学生我们就把它对方没有准备任何资金，对方我帮他解释，你们不给我解释好吧？好，对方没有，你刚才说马来西亚是一个经济收入一直在增加，这样为什么它有个欠债？对方来，我们看一下，今天我给他们解释一下哦。今天我说了，贫穷学生那一块我们没有任何欠债，为什么？我们直接把 RMT 的钱拿出来，所以我们没有任何欠债在这个地方。第二点，我们的收入一直增加，通过我们这个消费税，所以我们今天我们的科技，对方给我解释嘛，我们的国债已经慢慢的在减少的情况之下说，我方不了解说我们金钱问题在哪里。所以现在食堂你们说现在有制定有277种食谱，对方不会了，我们说这超越70种食谱，不是200多种，对方很扣我包包纸。好，
好，对方没有。那你们说执行力问题，你们说我们质疑你们的执行力问题。那请你们提出马来西亚现在提出的计划有哪一个是以成功执行，人民没有怨言，对国家带来益处？对方我最喜欢这句，就是我们在战时所有做出来的政策不能啊，我们不能解决北方问题，所以我们还要提出这个政策啊！谢谢大家，谢谢本方3辩。接下来有请反方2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计时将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刚才正方一辩，刚才正方很显然已经偏题了。他说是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但是我们今天的题目是马来西亚统一营养餐计划。然后刚才对方辩友一直提到贫寒学生，但是我们这个营养餐计划就是包括全部中小学生的。然后第一点，我觉得政府没有足够的执行力来推行这个计划。我们有论证，就是有一次那个政府要发言一个晶片放在护照上面，但是那个承包商无法完善的执行这个计划，然后导致那个计划失败，这已经足够证明那个政府没有足够执行力来推行他们想要推行的一个计划。然后第二点就是成本问题，我们本来只需要在学校买一个新做新卖的那个1块钱那个炒饭，但是我们却因为那个车油费啊，然后收费站啊，他们还要聘请什么那员工来驾驶摩托车，然后那个我们炒饭就变成了3块钱，那不是给学生更多负担吗？那我们可以学生更多负担，我们又叫政府给他今天这不是自相矛盾吗？然后第3点就是失业的问题，如果营养餐计划实行的话，那食堂档主就不可以营业，那他们就失业了啊。那全国101,101,509个学校的食堂业者该怎样工作的，该怎样何去何从呢？然后第4点就是官商勾结的问题。不管是政府还负责，还是政府交由其他机构负责管理这个营养餐计划，他们都是为了利益就是赚钱嘛。但是如果他们的事情发生的话，他们在准备食物的时候偷工减料，然后比如忽略洗菜的细节，然后造成集体食物中毒。我们生产那个食物就是一大批的。如果这样子造成食物中毒的话，那事情就严重了，会影响的是一大批学生。在这个时候你要找谁负责？然后还有你要怎样确保每个人都喜欢吃你准备的营养餐？我们国家是多元种族的国家，我们出身背景跟文化都不同，我们要怎样去迎合别人的口味？如果是叫你去吃那个营养餐，我相信你也不会喜欢的。谢谢反方2辩，请留步，请正方1辩上台时间为2分钟。其实我们最大分歧点在于我们执行方案不同，请问对方你是认为我们应该政府准备了送给学校吗？是。所以对方还是一样，我们都是有准备营养餐，只是今天不一样的地方在于我们准备食谱，所以我们准备食谱之后送去学校的时候，对方实不实行？所以对方同意我方的实行方案咯，所以对方没有请问今天我们当营养不能造成我们的饮食习惯造成了，对方解不解决这个问题？解决啊。所以对方想要解决饮食问题的时候，我方推出这个营养餐计划来解决，对方难道不想实行吗？好，没关系，我们再继续看下一个科属问题。当肥胖会造成我们长远性的损害国家利益的时候，我们到底要不要去解决它呢？当然要解决。所以我们当然要解决。这时候对方请问你提出什么替代方案呢？如果你不想要实行营养餐，如果不想要实行营养餐，那我告诉你，我们有富有的人跟我们可能没有钱的人，刚刚也是讲贫寒的学生嘛。不是这样，我们都有给，只是我们只是给津贴贫穷学生去买。津贴偏对，但是有钱人，他们已经有足够能力去选择他们要吃什么，他们有足够的能力去管他们的健康。这不是有钱不有钱的问题，现在是学生不学生的问题。所以我们就要用那个刚才
块应该讲我们本来应该讲那个一个马来西亚牛奶不是的，现在我们已经有牛奶计划，但是我们不能解决营养问题。我们不是要帮助贫寒学生，我们要提出营养餐来解决这个营养问题。所以当我们贫寒学生买不起的时候，我们提出这个免费营养餐的时候，对方想不想实行？所以对方还是同意实行的。所以今天问题没有，对方已经无法否认了。所以我们今天是可行的，在根属性对方也已经解决了。好，请问对方朋友，今天当你认为说未知数而我们不打算实行任何政策是这样子吗？没有啊，就你未知数你要确保它稳定了，你才可以实行嘛。我们就是要实行了，才能让它继续稳定下去。但是对方因为认为它不够稳定，所以我们不能实行任何。所以今天以后我们国家都不打算实行任何政策了吗？我们有很多这些问题谢谢正方辩。接下来有请正方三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计时将语音开口白口开始计算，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首先我要带出一个重要的概念。今天对方没有告诉我们，今天是给工厂做便便了才来推给学校，而不是的。今天我们的概念是马来西亚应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教，是马来西亚的一个营养师制定一个食谱，而食谱中又有不同的选择情况之下，你制造了这个食谱，然后给学校的食堂，学校食堂一样继续买菜啊，去菜市场买各种各样的那些食材，过后才根据那个食谱做出一个营养餐给学生吃的。然后再就是今天我们同样的，今天你去食堂买东西，我们只不过是把那食堂东西换去营养餐。所以今天比如说你用2块半买那个食堂东西，我们营养餐也是用2块半来买而已。然后再来就是说，今天贫穷学生，他没有钱，我们就给他免费的。因为今天我们也有一个食物辅助计划，就是 RT， 他没有钱，我们就给他送一个免费的食物给他免费的营养餐，为这个国家带来极大的负担。再就是，那这方面有说什么学生不喜欢营养餐是吗？今天这方面我们带出了一个非常不健康的思想，就是今天有营养餐，他不喜欢吃营养餐，不喜欢吃蔬菜，他宁愿不要吃营养餐，他宁愿肚子饿也不要去吃那个营养餐。就好像今天有这个营养餐，还有一船沙给你去吃，你会选择哪一个？吃沙生病进院，吃营养餐又能够养生。这方面有告诉我们，今天不应该吃营养餐，要去吃沙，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一个概念。再就是今天食堂有很多种类的食物，我们营养餐也有很多种，就我们有分小 A、小 B、小 C， 不是营养餐不只是代表只有一种而已。再就是对方没有告诉我们是不可行的，钱的问题好吗？今天我们有食物辅助计划，也就是说有 RT。根据芙蓉国民华小，他的家协有执行这个营养餐，可是得到了80%分比的家长同意。他得到80%分比的家长同意，他就说了一句话：学生平均1个月至少给50令吉。可是自从有了这个 RT 过后，还会免费给师生们。然后还有根据旅游业，根据粤通社和内视报道，我国旅游业的收入已经从2015年的435亿增长至2016年的457亿。这方面有告诉我们没有钱来执行这个营养餐计划。再来就是农业部已经研发了 MR284 糙米种子，在2066年他们将会全面使用。2020年的时候，国家收入会提升至48000令吉。这方面有告诉我们没有钱。2017年的财政预算案获得的收入增长300分比，在2016年前半年，我国的外国投资280亿，国内投资比起去年增加600亿。这方面有告诉我们没有钱来执行这个营养餐。再就是我们已经达成共识，根属性和需要性已经达成这个政策体了。共识就是根属性就是一个不良的生活方式，需要性就是因为营养对孩童来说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个营养餐是必须实行的。谢谢。谢谢正方三辩，请反方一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请问这个统一餐计划是给每个人一样的吗？我们就有分成不同的，像小 A、小 B、小 C 给他们选择，然后根据他们的年龄层还有营养需要来好，如果我们也是会分发给小学生，1、2年级的学生，他们怎么知道不吃那个菜就很好呢？他们就是不吃青菜。对方面不能够告诉我不吃青菜，但是因为他们不良的生活方式，除非是他们的父母一直养成一种不良的生活方式，就一直给他们吃油炸食物，他们才会不喜欢吃青菜的。有些人就是不喜欢吃那个菜啊，他就放那边倒掉，就完全没意义了。这方面，那你就说宁愿不吃那个菜，也要去宁愿不饿也不吃那些菜吗？那好，那么每个同一营养餐是指每个人食物量一样吗？就是分好了。没有，就是我们有根据他们的年龄层来分配，就根据他们的营养需求来分配。可是同个年龄层也有可能不同的分量，比如说我吃比较多，和他吃。对，所以我们就有那种一人一碗制。一人一碗，可是我吃不饱，他吃不完那种。这方面我们是根据你的那个营养需要，如果我们是跟这里那个营养需求，根据你年龄层
的分量需求平均的来给你那个营养餐的平均分量来制定这个营养餐给你。好，问你那营养餐是每天一样还是每天不一样？什么意思？就是说每天就有那个是 S B C 还是每天都不一样？食堂是不是有很多种类食物？所以今天学生可以选择这个食堂这一个类食物，可以选择这一类食物的时候，当我同意营养餐之后，我又分的小 A 小 B，他们就可以自己选择。可是那是 S B C 不一定有他们要的食物，比如我对海鲜过敏，那我就是什么都不能吃。那是不是食堂里面也有我不喜欢吃的食物呢？那食堂里面的食物，可是你更多选择，它不可能只有 A B C。对方面食堂有不同类食物，可是我们营养餐也有根据啊，比如说今天有菜有鱼有肉，明天我就给你有青菜啊，有哪一些的不同的营养。今天有鱼，明天有虾，那我吃什么？我不是跟你说今天有鱼，明天有肉，是根据他们有很多选择，这个小 A 有鱼，这个小 B 有虾这样。OK， 好，那为什么你不可以对就针对那个食堂的那个情况进行改良就好？就比如你把它谢谢反方一辩。最后，有请反方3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计时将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好，谢谢主席。今天刚刚对方有说到 set A、set B、set C。set A 有鱼 ，set B 有虾。今天我海鲜敏感，我吃什么？好，第二敏感问题，第二是外债。今天他们说 RMT 这个资金的来源是从 RMT。RMT 现在有食物补助计划，他们会把从那里取出资金，分发牛奶给平常的学生来补助他们的食物。而今天你要多加一个计划，营养餐计划。现在你 RMT 已经给食物补助计划，所以你抽取一部分资金，现在你要抽多一部分的资金来提供给这个食物营养餐计划，所以是不是有冲突呢？你们说的东西。还有现在有分内债和外债，这些国家你们很明显的都知道，国家现在有内有外债。好，第三，执行力。对方没有还没有回答我们，现在马来西亚到底有成功执行了什么计划是让人民受益，人民没有怨言，而且成功执行的？对方没有回答。好，接下来，如果每个人的需要的食物量都不同，今天我吃不够，那我就饿不死了吗？如果今天我不想吃这个东西，那我绝对不会吃，而且我是有这个能力去买别的东西的，或者我可以从家里带个便当过来。而这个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说，我一定要买这个东西，我不可以不要买。我买了，如果我不吃，我吃我便当，那个我买来的食物，那营养餐的东西，我要放去哪里？那就是造成了浪费。接下来，肥胖率的问题。肥胖率，如果你通过这营养餐计划，你只是通常不要吃巧克力，可是难道一个很肥的人，你硬加吃菜，一直给他吃菜，他可以瘦下来吗？不可以，他还是要靠运动，就是教育的问题，我们不谈。好，接下来，对方面有刚才一直说，政府会津贴买菜，然后那些卫生的问题，不是食堂餐和营养餐之间的根本性的差距在哪里？对方面有，请您告诉我们。好，接下来，对方面有，请问为什么食堂餐？你们会知道这个食堂餐不可以确保学生获取均衡的营养。现在政府有举行很多的讲座，来让食堂可以准备更多营养的食物。所以通过这些讲座，食堂餐的食物已经可以变得更营养，这不成问题。还有营养餐计划，你们这些食堂餐明明可以加强运动就可以使食堂餐更营养的情况下，为什么要提出一个新的计划来造成更多的未知数？比方说我们因为有很多的未知数，所以我们不要实行。不是，因为现在的这个食堂餐计划我们在实行中，而且加强力度就可以成功。为什么还提出一个新的计划？好，接下来这方面有你们说好，谢谢反方3辩，请您留步，请正方2辩上台举，时间为2分钟。好，对方面您好。好，对方那你们说你们食堂业者就不能营业了？我们营养餐对吗？今天我们的政策是什么？拿食谱给你，你就是营养那个食堂营业者嘛？拿食谱给你，你自己准备食物能卖给你的学生，请问你想有工作？好，对方面，那如果今天请正面回答，还想有工作？营养餐计划对吗？所以每个学生是不是一定要买？对，不一定啊，我们还可以现在这样，可是他同样有生意做，所以从中你们不能让这个。但是不是
算是我的时间，这是我的时间，是很明显。今天同一营养餐不是逼每一个人一定要买的嘛，只是我统一那个营养餐出来而已，而不是强逼每一个人买，对吧？这是我的时间。好，我们进入第二个题目，对方告诉我们讲说，我们怕了就 set A、B、C。今天我们有超约70个食谱已经准备好，今天我做1、2、3，我明天做是15、16、17哦，或者做18、19、20，不可以的。如果1、2、3我都有敏感，这样我明天就吃了。对方你们就是以偏概全，一个敏感把全部盖到完，对方是否有点的盖到对方？这是第三个问题。好，今天对方告诉我们讲说 RMT 计划又做，而到最后那个又做，变成我们金钱不够。对方我们没听清楚吗？我们准备讲说 RMT 是被替代掉，我们取消 RMT， 把那个钱用来辅助于我们的这个学生罢了。对方搞清楚这点吗？好，对方没有。那为什么我们搞清楚这点吗？对方？我不赞成。好，对方听讲好，像今天我们说 RMT 已经取消了，对方说不赞成，可是对方没有说为什么不赞成。我要说的是，说。好，现在 RMT 计划是要帮助贫穷学生，那你营养餐计划？对方，我们接受了 RMT 的那个钱拿出来，我们来做，也是要帮助5学生啊。对方都说了，今天我拿那个 RMT 的钱出来，给贫穷学生免费营养餐。我们今天统一的不是费用，我们统一的是营养餐。进入接下来一个问题，对方今天讲说我们的需求量不一样，那想请问一下，有任何数据显示同年龄层的需求量不一样吗？好，对方没有。有论据吗？那今天我跟你好，对方提不出论据，我来跟你们讲一下。根据卫生组织这个世界卫生组织告诉我们说，同年龄的一个年龄层需求量是一样的。谢谢正方二辩。在进入本地相接的自由辩论前，接下来将是2分钟的教练辩论题时间。再次提醒双方教练，在教练提示环节时，请不要把任务马上开始自由辩论环节。双方各有总计时4分钟，是由正方发问模式有请。好，这方面好。你告诉我们说，运动教育讲座可以解决问题，那为什么现在吃肥问题、肥胖问题不断增长呢？对方没有那个学校问题在，对方没有一直逃避那个学校时间，还有对方没有一直逃避我方一个问题，就是食堂差和营养差根本性差距在哪里？今天我们提出营养餐，我们就是有营养，但是对方逃避我们刚才问题，我们能够彻底解决，我们用营养餐来解决那个营养不良问题的时候，对方实不实行？好，对方没有。你们说同营养餐计划不一定要是这个营养餐，那怎样解决肥胖问题？今天我们说了，今天同营养餐计划之后，我们有分成3个 set， 你不应该是 set A， 可是你可以是 set B。我们方的意思是这个。现在对方我们在追问第3次，牛奶计划了等等维他命计划，我们实行了很多年，牛奶计划分8年，等下8年了。那请问一下，我们肥胖问题解决到哪里？对方没有问你，吃到健康就表示一个人会瘦下来吗？有些人肥他吃到健康还是肥啊。所以就是因为肥的情况之下，我们才鼓励大家要吃多一点的营养餐啊。接下来想请问这方面，你说3大民族有不同的口味，那是不是证明说今天我的学校有3大民族，我就要分开不同我那食堂在卖什么呢？而且这方面有一个概念错误，就是我们今天不是实行营养餐来解决这个肥胖问题，我们只是要让学生吃得更好，让他们更健康。好，这方面再一次追问，这方面一直逃避我方问题，根本性差距在。对方没有今天替代方案是1大牛奶计划，请问牛奶计划解决什么肥胖问题呢？我们没有说牛奶计划解决肥胖问题。接下来对方没有，如果今天肉地方单你吃吗？你吃，可是，在营养餐计划下，肉地方单不会被卖，因为它不营养。所以总结，对方不想解决我们肥胖的根除问题。好，我们今天营养餐，我们能够解决营养不良问题，因为我们解决治肥胖的环境，不卖那些不健康饮食的时候，对方到底要不要实行？好，这方面今天我帮你回答，今天跟根本性差距就是一个有食谱，一个没有食谱，而我们举行的讲座就是要让食堂业者提升他们的那个知识，然后再卖有营养的食物，所以营养餐计划今天对方没有你们的定义根本就有问题了。好，对方没有今天告诉我们说我们有讲座有教育，但是实行了这么多年，为什么现在食堂还贩卖不营养的食物呢？对方没有，这个计划是为了让学生营养均衡，还是营养不会不良？营养均衡和不健康解决这个吃肥和肥胖的问题啊。就是你营养均衡，你解决了。OK， 我们今天我们这个营养餐计划，我们是为了让学生吃到更健康。肥胖的问题应该是没有直接关系。好，对方告诉我们说我们要解决健康问题。今天我们刚才准备稿里面讲说，肥胖会导致非常多疾病，相信在座各位大家都知道心脏病等等。可是对方说今天我们不谈那个，我方不了解。现在我想请问一下，今天对方告诉我们说，有很多人不喜欢吃菜，所以就把它倒掉。请问那一个例子，那个论证在哪里？好，对方没有今天告诉我方说什么我要解决肥胖问题，所以我要实施营养餐计划。可是对方没有，对方只是着重肥胖问题，而对方没有去着重那个所谓的营养不良。你们没有
诉我们说营养餐不能解决营养不良问题，那这非常奇怪。还有你告诉我们说，因为挑食，所以我们不能实行营养餐。为什么会有肥胖问题？是因为挑食问题。今天营养餐就是要解决这个挑食问题，那为什么不能落实呢？它这方面是个人喜好问题，而不是挑食问题。我在有了水的时候，我会选择我喜欢吃的食物。所以对方会满足每个学生的个人喜好，所以你不想实行这个健康的政策的时候，对方你会觉得你很多钱很可笑吗？好，这方面今天有3个 set， 是不是我今天在这个计划下一定要买其中一个？对方我们都说了，今天我们没有强逼每一个人买，当然你去食堂的话，当然只有营养餐给你买。这个目的什么？我们可以解决所有营养问题啊。对方，现在我来说一次，我们的这个赤字我们已经说了，占这个国内生产总值 GDP 300%，我们的这个金钱问题已经解决说，你们没有任何的这个反驳，是不是从此论证我们的可行性可以呢？对的，意思是说不是每个人都要吃营养餐是吧？那么就是这个叫统一营养餐计划吗？不是这样的，我们今天售卖营养餐之后，营养餐毕竟是好吃嘛，所以我们鼓励叫老师、叫家长鼓励学生买，这不是更好吗？就是不一定要买是吗？不一定要买，但是我们鼓励，我们通过宣传教育叫学生买，这必定是好事，我们可以解决整个环境。对方不能因为学生不一定买而不实行这个解决环境的问题。好，如果鼓励就可以解决一切问题的话，那为什么我们还有这营养餐计划？我们不然就鼓励学生去买更有营养的东西，这样不就解决了吗？就为什么还有那个计划？问题是对方今天完全不想实行这个政策，你连鼓励的机会都没有，因为你根本没有这个政策啊。好，对方没有。现在食堂的计划我们用鼓励来解决，根据你们的说法，那为什么还需要这个计划呢？不是这样的，这方面我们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不是强迫每个学生买，我们是统一学校食堂卖的食物，而学生要去食堂买这个食物来吃，我们才叫学校统一营养计划。还有，今天不是马来西亚统一营养餐计划，而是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所以不是由一个厂商准备食物给学校，而是我们今天统一食谱，让学校自己来这个准备料理过程解决问题。这方面有今天鼓励就有用的话，为什么你不要去鼓励学生多运动，然后解决他们肥胖问题，而你要去鼓励他们说你要吃我们的营养餐，然后你就可以解决你的肥胖问题呢？对方就告诉我们，今天运动可以解决肥胖问题。那么我告诉了，今天我们马来西亚已经有进行了这个1学生1运动的计划，为什么到现在马来西亚肥胖人口还能够位居亚洲第1，还能够位居东南亚第1，亚洲第6呢？这正是证明了鼓励没有用。好，对方我们来看一下，鼓励确实是没有那么有效，可是我们今天倡导什么？我们让学生有这个机会自己去参与，懂得什么是营养餐，让他们有这个生活习惯，是营养餐的营养习惯。这个不是鼓励了，是让他们亲自实际的参与了，对吧？好，这个你准备的营养餐，可是他们不买，人这个意义在哪里？这方面我今天这个是以偏概全，他告诉我们说，因为有一个学生或者有一批学生不满，所以我们不会解决这个营养餐问题。但是我们今天说的是营养餐问题，我们解决那个导致肥胖的环境啊。那因为你讲人家营养餐就要统一啊，食谱 ，OK。这样如果一个东西它煮，我们是一大批这样子煮了嘛？这样如果集体食物中毒，你要怎么办？难道今天我们没有推行那个营养餐，学校煮东西不会食物中毒吗？更何况我们该准备稿已经说了，我们要加强那个严格管制，我们加强评分标准的时候，我们可以确保这些食物中毒，尽量的避免风险。对方不能因为有食物中毒的风险，就好像我们建马路会有车祸而不建马路啊。对方没有今天说什么我要自己参加才有意义，所以我要吃营养餐。如果自己参加就有意义的话，为什么不要直接在学校食堂买呢？这不是更有意义吗？我知道要怎么去选择食物，这么多种类的食物，我知道怎么去选择，这才是重点啊！对方没有。对呀，在学校食堂买啊，所以对方没有现在已经在承认了，今天食堂在卖营养餐的时候，我今天这个小贩今天卖小 A 小 B 小 C， 另外一个小贩可以卖小 D 小 D 的情况之下，就我买营养餐，所以是能够实行的喽。好，对方没有今天民方要知道的一个事情就是，你今天在学校你有 CSA、有人帮你调配好，但是你出到社会呢，是不是有很多食物种类可以供你选择？所以，但是社会上面有什么 CSA、给你去选，你要知道怎么自己去选，而且对方没有自己也承认了，亲口承认说自己去参加那所谓营养餐才有意义，所以这方面我要澄清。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如果没有让学生每个一定要买3个其中1个，那为什么叫统一？所以我们今天不是要解决所谓的肥胖问题，我们要让学生吃得更健康，所以我们要让他们知道要怎么去选择食物，而不是给他们 CSA、去选，这也没有要精神。谢谢双方辩手，比赛进入最后一个总结评审阶段。
进行反方识别及不重要感慨。您的总结时间为5分钟，计时将会以您开始发言后再计算，有请。是不是说我没有的吃猪肉，我没有的吃所谓的牛肉，然后我只有鸡肉？所以70种食谱是只说我有蒸鸡，然后我炒米，这是一种食谱，然后我是炸鸡，然后我再吃白米，这是另外一种食谱。所以我每天都是鸡还有白饭，鸡还有白饭，这个是对方6。在对方6，今天我们来看到对方6告诉我们说我有 set SAT SAT， 然后国防刚刚已经说得很清楚了，你出到社会，我们没有所谓的 set SAT SAT 给你选，所以您刚要知道要怎么去选择那个食物。出到社会，我们要知道怎么选择去选择那个食物，从众多食物中，我们要去选择我们要的食物去搭配的均衡。而且对方面有这点，刚刚已经说得很清楚，对方面有也亲口承认了，要自己去参加那个所谓的营养餐才会有意义。所以对方面有，与其你们去鼓励那个学生买营养餐，然后让他们看看那营养餐里面到底是怎样的，然后我出到社会，我就知道了，今天营养餐是这么搭配的，所以我等一下我去那个红色centre，我就要跟那个小贩说，今天我要这个。与其是这样，不如对方没有您去教导你们的学生说要怎么去搭配那个食物，然后让他们知道要怎么去搭配那个食物，然后才有实际的意义，而不是给他们 set SAT SAT 去选。在对方没有跟我们说，马来西亚今天很有钱，马来西亚可以完全支付这个营养餐计划，然后可以让他们推动。可是马来西亚今天对方没有说我们的经济一直在增长，我们赚的钱越来越多，可是我们还是入不敷出。对，我们不否认我们经济在增长，可是对方没有想过，如果现在马上就实行这营养餐计划，是不是真的是可行的呢？我们现在都已经入不敷出了，我们根本就不可以真正去实行这所谓的营养餐计划，我们不够钱，对方我们没有钱。才在对方今天一直跟我们纠结的是一个肥胖问题，还有我们要让学生吃得更好。今天对方没有告诉我们的是，我实行营养餐计划是因为我要让学生不再肥胖，我不要让他们有肥胖问题。可是对方没有您今天只看到的是肥胖问题，而没有忽略到真正需要营养需求的一大群人。所以今天对方没有说我给他们营养餐计划，然后让他们真正学好要怎么吃。可是对方没有，您方只是教他们要怎么吃，而您方没有真正去说要怎么让他们真正瘦下来，对不对？今天对方没有说我要解决肥胖的问题，那首先我就是要吃。好，在我们看，今天对方没有我们马来西亚我们有执行力问题，我们有执行力问题，就好像我刚刚已经说了，我们曾经想要在 passport 里面放一个晶片，可是到最后，因为我们马来西亚给厂家给错厂家，然后厂家没有那个真正的那个执行力去执行这整个东西，到最后导致这计划失败，所以导致这个计划不可以真正的落实。所以这里已经非常充分的证明了我们马来西亚根本就没有这个执行力问题。然后今天我们要让学生吃得更健康，所以今天这方面我真的不可以一直告诉我方说我要让他们不再肥胖，然后就我要教他们怎么去吃。您方应该真正教他们的是我们要怎么去真正瘦下来，我们要怎么去运动，而不是我们要怎么去吃。在地方6今天今天对方64位里面就有3位戴了眼镜，所以对方6今天你给他们 set SAT SAT， 可是我们刚刚主编稿已经有提到了要戴眼镜的学生如果要改善视力的话，我们要让他们多吃豆类，而你给他们 set SAT SAT， 他们没有得选。如果说是食堂卖很多食物，有很多餐类的话，我们就有机会去真正选择我们自己需要的食物，然后
比如说我今天我是维他命 A， 然后我是补充维他命 A， 我是维他命 B， 我是补充维他命 D， 不是说这营养不够全面，而是锦上添花，然后让他们吃得更好，然后根据自身的情况再去对这个整个自己自身做补充，就是这样。所以今天我方坚决认为说马来西亚不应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因为马来西亚没有这个能力，没有所谓的没有能力，而且现在马上实施不适合马来西亚，没有这个经济能力。谢谢大家。谢谢3系列，最后有请正方4辩题如中央讲台。您的总结时间同样为5分钟，计时将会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好，谢谢大会主席，恭候在场的各位大家好。首先，对方指引我们一个什么问题？就是我们今天国小我们在这个中小学生里面，我们告诉他们说应该要怎样选，他出入社会过后，他就不会选择了，这就是问题。但是我们今天用的是什么？我们用12年的时间，12年长达12年的时间来影响他们，同时有教育、有运动这个方面多管齐下的解决问题。为什么今天这项政策不能落实？还有人告诉我们说，我们该教育他们如何搭配食物。但是我们今天想告诉你的是，难道今天我们的教育制度里面没有告诉他们说要注重饮食问题吗？就是因为有，但是为什么今天的肥胖问题还会继续增加呢？所以今天我们应该从普通的层面理解，转化为实际的行动，让他们解决这个问题。还有对方并没有质疑我们钱的问题，我们今天国家经济它告诉我们是下跌了，今天我们并没有要从其他的方面来拿钱过来，我们今天只是取代了原有的学生食物辅助计划，我们从本来的这个 RMT 里面的钱转换资助津贴学校的食堂，让他们免费卖食物给贫穷的学生，我们并没有从其他的方面、其他管道来拿取这个金钱。第二，它只有我们的执行方案，它告诉我们说营养餐应该是从一个主要的厂商做食物出来，但是今天马来西亚推行学校统一营养餐计划，并不是马来西亚亲自准备营养餐，而是我们今天说的是什么？是统一食谱，统一这个食谱，让学校自己去生产这些食物来解决这个问题。第三，告诉我们说，因为有风俗习惯原因，所以今天营养餐不能解决。今天我们告诉你的是，如果我们一个学生里面肯定有素食，肯定有哈拉这些食物，所以今天风俗习惯根本不是阻碍营养餐的这个问题。还有我们有高达70种食谱，今天学校不只是会卖3种食谱，一个档口可以卖3种食谱，那4个档口又可以卖多少呢？所以今天我们因为三大种族之一，我们肯定会卖素食、哈拉这些食物，所以今天这方面不用担心这个风俗习惯的问题。还有告诉我们说，因为有学生挑食，他们会倒掉这个食物。但是为什么今天我们肥胖问题会增加呢？正是因为挑食问题。所以你今天逃避了这个挑食问题，告诉我们说我们不能解决这个问题，因为有学生挑食。我们今天我们要直视这个问题，就是学生挑食这个毛病的问题。所以我们今天我们在实行的营养餐计划，他们别无选择，到了食堂只有买营养餐。在这个情况下，为何今天这项政策不能落实呢？还有，你告诉我们说，今天你们要解决的问题是营养不良问题。今天呢，根据问题我们有2个，一个在于肥胖问题增加，第二个我们要解决营养不良问题。今天营养餐这方面又告诉我们说，我们不能解决营养均衡问题，那你的逻辑在哪里呢？第七，你质疑我们说有倒掉、有过敏的事件，这个肯定会有的，这个也是以偏概全。今天每一个食堂，我们肯定会有学校，我们有素食，就像刚刚我说了，你今天倒掉、挑食问题，正是我们要正视的问题。你不能说因为有一部分的学生倒掉食物，我们今天营养餐不能解决。第10，你告诉我们说有钱，他们可以任性，他们可以自己去选择他们喜欢吃的食物。今天我们要解决的问题就是，就算你有钱，你在食堂也只能买取营养餐的食物。所以我们今天要根属的解决营养不良和肥胖的问题。第11，你是告诉我们说，要从运动，要从讲座，要从教育的层面上来解决问题。我们国家已经早已实行了这个一运动一学生的计划，那为什么今天肥胖问题没有解决？今天营养不良的问题又没有解决呢？所以对方今天的反驳根本无效。第12个，你告诉我们说我们有未知数，你告诉我们说因为有未知数，所以我们不能实行这个政策。
策，你要我们提出有哪一个政策是政府实行过后没有人反对的，那我今天告诉你是，当然会有人反对。GST 出来这个政策出来，肯定会有人反对。但是我们现在要证明的是什么？这个政策推行出来，受益的是人民，受益的是学生。在这个情况下 ，GST 在实行过后，我们国家的总收入。提升了360亿利息，在这个情况下，就算今天我们人民反对，但是它是对人民有益的。为什么今天不能为什么今天不能解决这个问题呢？再说，你告诉我们说你有替代方案，你说有营养有牛奶计划，有维他命计划，但是请问这两个计划一到来在这个计划怎样解决这个营养不良还有肥胖的问题？还有你质疑我们食物中毒事件，我们告诉你的是，我们根据1998年我们这个预防传染病毒这个政策里面，霹雳有4所学校在还没有发生中毒事件之前，我们就已经吊销了他们的执照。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实施营养餐，我们并没有推广这个法令，这个法令还是照样实行，食物中毒的问题也不会发生。还有，我们告诉你们说，食堂我们有这个等级机制。好，谢谢正方4辩，比赛正式结束。接下来评审将会用2分钟的缓冲时间来决定第一名的投票。第二位评审苏子权投选正方，正方的投票。第3位评审黄宇轩生投选反方，反方的1票。所以第一轮意向票总结为正方2票，反方1票，正方暂时以2票比1票领先。现在公布本场赛事的最佳辩手的候选人，由于出现同分情况，所以这场赛事共有4个最佳辩手候选人，分别为正方1辩、正方3辩、正方4辩以及反方4辩。接下来进行双方讨论，时间为15分钟，有请。我是找出票，我先讲。这么说，我认知中这是一个政策性面体验，所以我通常其实到底是按奥利冈的制来判，但是我以前说我没有捉紧我认知中的奥利冈的制度来判，因为我若捉紧，我觉得其实这场比赛可能正方1辩讲完过后就已经结束了。就我大致说一说原因，因为我认知中奥利冈辩论里面，你是主辩就是有义务交代你的政策所有的事情的需要性，但是你们其实你的稿里面是你有提用需要性的，竟然是你们其实没有交代任何需要性。我可以解释一下为什么。你告诉我说营养餐吃了过后可以不胖，解决肥胖问题，然后之后就可以培养健康饮食的习惯，对不对？但是现在有肥胖的问题，现在有偏食饮食不健康的问题啊。我意思是，你没有跟我交代现在有这个问题，理解我意思吗？我现在其实在告诉你，你没有跟我讲过现在有这个问题。简单说，我到听了你主编稿，我不知道，我当然知道，你问我就常识来讲，当然有啊。但是你没有告诉我实际有这个问题，问题有多严重，以至于你需要定个政策出来。政策不是有一个小小问题，好，我就开始定政策，不是这样。你要先告诉我说有问题，问题有多严重，以至于它不只是这样，以至于食堂里面内部的营养是被称之，食堂里面的食物，现在食堂卖的食物是被称之为不营养、不够营养、不健康的食物，有没有那么严重？现在食堂卖的食物又严重到什么地步？是全部只卖奸诈爆炒啊？全部只卖那些致癌，还是让你近视，还是让你变肥胖，让你哮喘？这个到底有多严重？有问题有。现在食堂是只专门卖零食，所以全部都养成零食问题。你到最后我听了主编稿，那个主编稿我听到最后结业，其实没有任何人告诉我现在况有问题。如果现况有问题，那我就要改变现况啊！我没有改变现况的需求，那政策就没有被制定了，被通过必要了。可以到我意思吗？就只是说准备浪费钱、浪费人力，然后制定对事，不知道吗？都没有什么用了。所以我说我没有很捉紧这个规矩，因为我觉得这个可能跟真正的台湾奥利冈还是有点分别，就原本的奥利冈还是有点分别的。但是它确实会造成你到最后你贯穿全场，就是我虽然没有捉紧，主编一定要告诉我你的需要性，但是要贯穿全场，我还是没有实际看到现今有制定政策必要，这个是到最后你们还是面对一个很大的伤害，必须得来告诉你。然后第二个。反方同样其实也是有不理解规则，所以出现了一些很痛的事情。简单来说什么？你一开始有感觉上你们比较像是要完全反驳对方的理论，
就纯反，我们奥瑞港政策性命题有4种态度：纯反、修订、维持现状、替代政策。你们可以继续研究，我没有时间跟你们讲下去。但是你们的一开始真的是纯反，就全部对方讲的东西啊，我没有什么态度就想管他。但是对方问你是采取什么态度，你告诉我说你要提出替代方案，对不对？当你讲了你要替代方案时，其实你就和正反一样，你就在主编就开始告诉我你的替代方案是什么。再到最后我也没有做，幸亏我也没有做紧规则，因为你的替代方案其实在主编里面也没有出过任何出来，甚至你后续的编会也没有真正告诉我你有什么替代方案，你只要纯粹反驳对方吧。对。其实你的替代方案也没什么用啊，我认真，你中途提那个什么贫穷计划，其实真的是没什么用啊。OK。那我来说一说，那为什么到最后我判准会去到第一个，刚才讲，就你们其实到最后从头到尾没有任何需要性，没有任何一个政策必要，你只告诉我说我们有这个人吃营养餐会健康，我当然知道啊。那为什么我要强制所有人吃营养餐？第二个问题来，你们不打算强制，知道我意思吗？你们不打算强制任何人一定要买政府营养餐。反方有采取的公司，这我不认同反方的攻击，为什么？因为你直接告诉我说辩题是统一营养餐，然后之后所以就应该强制，你类似有这样子一个统一这个字眼，它不是这样的。政策性命题到最后正反有制定政策的权利啊，它可以，我不要一个工厂出完全部货，我要作为审批每个人每个学校自己跟这样说，我觉得它可以是他们自己的政策制定的一部分来。同样，你们替代政策也可以制定你们自己想要的政策，这是好玩也头痛的一个地方在这里。那你们制定的政策，到最后你们制定的政策出来，就是你们不要勉强，我相信这是你们自己，不会是你们决定的，我比较像是你们的教练安排，你们不要讲说不要强制所有人一定要是，但如果是真的是你自己决定的，那你教练会去骂你们啊。我意思为什么？因为你强到不想要强制，你这样可以规避到某一部分的，好像你的我个人喜好怎么办？你强制我一定要吃，那我个人喜好就很大问题啊。那如果我买外面菜，那是我就浪费。我原本我就想吃别的东西，那我是不是会浪费掉我原本强制我买的钱？接近这样的东西，你可以貌似可以规避这些问题，但是当你想省略掉这一轮的攻防后，你出现的问题就是，那其实你没有任何力度啊，你政策就和现况有什么分别啊？就你只是新加坡，然后你吃了不吃啊，买外面你说，那为什么你讲肥胖问题的解决？理解我意思啊？你把这自由给了你学生就有权利决定自己想吃什么，那他可以继续在外面买他的煎炸爆炒的东西，那你的解决肥胖的力度就很弱了。所以你这时候你要意识到一个事情，所有的主张必然有部分的举证责任和部分的认证义务。你想要规避掉某一种的认证义务，就是你不想要去背负强制这个问题，那你就失去了某一种的利益，你的这是没有解决力的，这是解决力度是很弱的，就对方，这个也是为什么我其实一开始评论很头痛，我就觉得我根本不想给你同意，因为你们的政策认证不到，但是反方就有点看起来有点比较没什么经验，也是有很多公司给我出来，一直到自由编他们问了一个问题，我觉得你们有意识到，我那时候我是感觉终于有一些有趣的东西，他问你，那为什么你不敢去鼓励他？为什么你不敢去鼓励他们去多吃健康的东西就好？你 get 到意思吗？就如果你的整个政策要功能，到最后我实施了后，我们全部都是有自己的自由权利的，我鼓励他就好。那现况我不用实施这个政策，我也可以鼓励他。你的食堂有这么糟糕，完全没有健康的食品，没有吧？我觉得没有严重嘛。学校出的炸鸡要零食，不是吗？那你是鼓励他就好，而且这个时候对方开始给你提价值，告诉你说为什么鼓励其实比你的更可取，因为在现实社会中是没有人去强制，也就是纵使你要打强制也好，现实社会中是没有人去强制你，现实社会中是要我交给学生自己去决定，就你出了社会离开学校后，你要自己决定你自己要吃什么了，所以我们其实不是应该让他自己，我们应该让他自己决定，因为我们改变不了这个问题。但是我们要去教会他自己怎样决定，他对自己未来负责，对自己的人生负责，应该你自己的健康的人生，就在价值面上你们也输掉了。所以你若问我，到最后我是觉得你们口条比对方好，你们口条坦白说比对方好，但是你们的里面是很空的，你们里面的东西是一直在对很空，一直在处理很多一些问题，让你对方确实有告诉你做到，你一直想很贪心的，不想背负某些责任，不想背负某些责任，所以你的需要性我到最后没有看到，跟属性
家因为需要性看不到根数，其实没有很根数啊，理解我意思吗？你要去理解虚跟结损那4个东西其实一套来的，你少一个其实是散，其实就不能得真的，更何况你只少一个，根数性那边其实很难体现啊。你的解决力，不管在我讲了，因为你没有要强制任何人，任何人都会有自己决定的权利。你最后要求你的政策是没有任何解决，是对他很远没有任何啊，至少跟你自己想主张、你渴望会有的东西相差很远。然后到最后损益比上，你突然对方讲了教会他那种价值，还有你有是政策提出者说有背负替代变动成本的需要性，因为有变动成本的需要性，但是你做出来没有什么功能，所以是浪费，所以损益。我的判决其实像刚才我补充还有一点，你的需要性没有那个根本性，还有一点你们是说的马来西亚肥胖问题年龄层有多少那个50多%，我历史听过样子就是肥胖有问题，但是你们没有明确的解出这个肥胖问题到底是属于哪个年龄层，到底是属于儿童呢，还是属于这个大人？所以我们这个制定这个政策是针对学生，所以到底学生有多少是有面对肥胖问题，这一点是你们的这个根属性这里出现问题。但是为什么我会这个把票投给你们，是在于他们提出，他们说想要一个替代方案，但是整场下来，我听下来，他们更多的是在是存反，所以我才从这一点他们的犯的错误比你们大，所以我才把这个票投给了你们。OK， 然后呢，至于反方呢，其实你们很多点，其实你们可以再延伸继续打下去，但是这一点我不会给你们给你们分数，因为你们没有继续打下去。比如说，他们说要实行这个统一营养计划 ，OK， 你就告诉你可以很多问题，你可以告诉他，你说你实行了后，你有没有想过这些学生不要吃？对他的可行性这些经济攻击，有没有学生不要吃？学生不要吃是不是丢掉浪费？或是你们学生因为有这个实行这个可能性，他们不要去食堂买食物，这些等等，你有没有想过？而且你今天只是在学校吃一个营养餐，你有没有想过我过后回家，放学回家我吃的是什么东西？而且呢，还有很多，如果你们说要逼这学生吃，好，如果学生真的是不吃呢，他真的要倒掉呢，你们老师要用严厉的方式去逼他们吃，还是怎么样？所以可行性上也是有这些问题存在，所以你们可以更多的，你们说。再从这方面再深入一点，因为你们刚已经提到了，就是他们有些学生不喜欢吃，还是等等，所以你们要从这里再深入一点，质疑他们可行性怎么能做，但是你们最后没有做到，所以我分数不能给你们。然后还有就是我有点遗憾，就是正方其实到2、3遍，其实你们还在重复同样东西，其实你们还有一些东西可以更深的去攻击他们所提出的质疑。比如说有贪腐问题，你就告诉他说什么政策都有贪腐问题等等，这方面你们没有做到，所以你们就会可以少一点。所以总体来说，为什么会票投给你们，是在于因为他们政策出现了错误 ，OK， 比你们来的严重，不是你们没有问题，你们有些问题就是你们交代不够清楚跟属性。第二就是他们的质疑其实没有这么有效，他们没有更深入一点去质疑你们的可行性是怎么样等等。其他方面去质疑你们，所以我基本上是判给你们，印象票是判给你们，但是决选票还不判给你们。好，这样我就简单交代一下我的判决，因为像前面几位律师讲的，如果真的要用奥瑞港制我们研究的奥瑞港制的话，其实我认为两边都一起输，正方没有交代仔细他的政策实行。反方讲说要替代政策，结果完全没有想到任何的替代。他讲的一些计划，反而还像是原本就应该实行的，那也叫做替代政策。所以，如果真的要那么严苛的用奥瑞港制来判的话，我更加不知道到底我要判给哪一边，因为两边都没有办法做到。所以到最后，我的判决判在我放弃，比较偏向于不注重这个奥瑞港制对于这个正反方。他们交代政策的需求，我们只看这个他们提出的架构本身来看。那正方提出的架构，它就相对于只是它其实也进得不深，而且很浅，这些东西都还像是可以被解决掉的，都还像是不想被解决，都只是像是很片面，没有多去论证的。这可能也会是其中一些评审会觉得
他们没有交代好需要性等原因。可能需要性地方告诉我们的是有很多人肥胖年轻化，他们这样简单交代，这个东西本身，如果从我的判决来看，这个东西本身 supposedly 也不应该过，因为原来很多人肥胖当然接下来也会马上进到跟属性这一点我一起讲，很多人肥胖，很多人肥胖的趋势也年轻化，都是跟属于因为学校没有给你这个营养餐而已嘛。不可以因为他们自己本身的这些运动习惯的不良，当然对方会挑战讲说运动也是一再宣传你要运动，结果还不是没有当然这些东西可以在更深的交锋，可是从他们一开始就是这个需要性的角度底下，我确定没有看到他们成功论证需要性，相反，对方完全没有在这一方面进行任何的挑战，所以这个东西低空飞过，我没有办法暗示反方赢的，因为完全没有进行任何挑战。就算你进根属性等等之类的，我会觉得好，根属性 maybe 像比较多，我会注重的是你讲说肥胖到最后是不是因为营养餐这件事情造成。再进下一个，我们讲解决力，对方其实到后面他们讲的也对，就是其实我们只是推行学校用这个，可是我们没有强制你们买，那没有强制底下，是不是可以做很多其他的选择？如果我自己假设如果真的我的学校推行营养餐，那我真的不喜欢吃营养餐，我真的可能不吃我真的可能在家里准备好我自己想要的便当带来就好你没有强制我一定要买那我自己吃我自己的便当，这样你们解决东西的力道有限，而且甚至可以讲说是怎样讲，甚至可以讲说你们解决上的这个程度底下简单来讲就是解决的很微弱，到最后因为你把选择权都还给了大家，而且你要讲解决力，你要解决肥胖，那像这位评审也是有讲到，所以如果你要解决的话，为什么你不是规定大家每天都要吃营养餐，你只规定大家在学校吃营养餐而已？那早餐如果我在家里吃，那早餐我会吃肥胖，午餐没有那天吃那一餐健康而已那晚上我又回去吃，我又继续吃不营养餐。星期六、星期日没有上课，我又继续吃不营养餐，所以种种执行力上的执行，到最后都回到原来只是要解决一个在学校有没有吃营养餐这么小，我认为这个东西应该也不可以过，反方也没有去进行任何的挑战，所以到最后东西都在没有进行任何的挑战的情况底下，正方表面上的那一层浅浅的论证，到最后还是有在。反方一开始他们提很多一些攻击，可这个攻击我认为根本没有跟正方的一些政策来进行反驳，像是正方根本没有想要跟你讲说他们要从工厂出东西，可是你们一直在强打我们不应该要从工厂出，在我看来就各自在讲各自的东西，没有任何的交锋，而各自在讲各自的东西的时候，因为正方才是这个力架构的方，反方应该是要针对正方的架构来反，所以这一点各自讲各自的话，比较偏向反方在输这个分数。其实反方有提到一些东西算是还可以讲的，像是第一个当然浪费食物，像我刚才也是有讲到最后我真的不要在学校吃。第二个像是讲座我们去鼓励就好，你根本没有需要推行到一些，你真正要去立好一个制度来推行这个营养餐。第三个我觉得比较有亮点的，像是到最后原来你一直在所有东西都用强制规定的方式去鼓励好人们吃的一定是营养餐到最后这个营养餐没有的时候，他怎样知道哪一些东西营养跟不营养？这些东西如果早一点出来，相对我而言你会更加有针对性的在针对正方的架构进行反驳。然后如果你也没有讲你在提的是一个替代政策的话，这样我可能就会把票投给反方就这样，谢谢。感谢评审们精辟的讨论，这时候马上有请各位评审投下最后一轮的决选票及最佳辩手。本场的比赛时间将于这一轮投票后正式诞生，请各位评审。
可以表达一下我的看法吗？要把它录下来吗？我关起来，我关起来。